蓝曦臣青色的衣袍上沾满了金光瑶鲜红的血液，可因为他衣服的颜色，血流到了他衣服上，被晕染成了血褐色。从胸前掏出一方雪白的方巾，附在金光瑶的脸上。蓝曦臣拼命地帮金光瑶擦干血迹，可无论他怎么努力的去擦，都擦不干净金光瑶嘴角的血迹。母骨素体受损，元气大伤，蛊毒人的威力也在减弱。魏无羡趁机吹响陈情，通过陈情发出指令，暂时定住了那些蛊毒人。阿瑶，蓝曦臣的声音都在颤抖，手中雪白的手帕已经被鲜血湿透。二哥，金光瑶眼眶发红，眼睫微颤，视线直直地落在蓝曦臣脸上，与他对视。我本以为我是恨你的，可是我还是无法看着你受到受害，也没办法看着你在我面前受伤倒下。二哥，金光瑶几乎是用尽了全身的力气在跟蓝曦臣说话，他每说一句都感觉那就是自己最后一句话一般。别说话了。蓝曦臣半跪在地上，把金光瑶紧紧地抱进自己怀里。他看着这个前世今生都不舍得伤害自己的人，慢慢的红了眼眶。他颤声道：阿瑶，你别说话了。金光瑶却固执的颤抖着声音，断断续续的道：二哥，为你挡刀是我自愿的，你不要想不开又去闭关。重新活过来之后，他知道前世他的二哥为了他的死也曾纠结，也曾后悔，就已经足够了。或许大限将至的人总是容易原谅或者怀念什么。金光瑶无法聚焦的眼神看向岐山的方向，他突然有些后悔把聂明珏绑起来了。如果他不把聂明珏绑起来，那么他是不是能在临死前再见一面聂明珏？说来可笑，他不是最恨聂明珏了吗？可为什么在弥留之际，他竟然还会想着再见聂明珏一面？也许是上苍垂怜，想什么什么便来。金光瑶疲惫得很，刚想闭上眼睛，就听一个熟悉又讨厌，可此刻又迫切想听见的声音传来：金光瑶，你在哪儿？聂明珏的声音听起来有些生气，似乎还有一点着急。大哥。金光瑶嘶哑着声音，慢慢扭过头去，看着聂明珏喊了一声，这是他第一次这么真诚的喊聂明珏大哥。聂明珏闻声望去，就看见了金光瑶浑身是血的被蓝曦臣抱在怀里。金光瑶，聂明珏跑了过去，他颤抖着伸出手去，想要从蓝曦臣怀里接过金光瑶，又不敢，他怕金光瑶还在怕他，恨他，他怕自己强行去抱金光瑶，会让金光瑶丧失了求生的欲望。大哥。蓝曦臣瞳孔微睁，满脸震惊的望着眼前这个完全陌生的聂明珏，人群中从未发生过的聂怀桑。在听到金光瑶喊那个男人为大哥，蓝曦臣也喊那个男人为大哥时，他才一步一步的朝着那个男人走了过去，用不可置信的眼神看着聂明珏，脸上交织了震惊、惊喜、错愕、不可置信等多种复杂的情绪。半晌，他才颤抖着声音道：大哥，哥，你真的是我大哥吗？聂明珏看了一眼震惊的蓝曦臣和红着眼睛就要哭出来的聂怀桑，急道：曦臣，怀桑，我们等会再说。接着他把悲悯的眼神落在蓝曦臣怀里的金光瑶身上。金光瑶，聂明珏颤声道：你还能坚持吗？我早就劝你停手吧，不要一错再错了，可你为什么就不能听我一句？聂明珏铮铮男儿，从不流泪，可此刻却不知道出于一种什么心理，竟然为了自己的宿敌，前世杀了自己，今生也处处和自己作对的金光瑶而红了眼眶。你怎样？还能坚持住吗？聂明珏颤抖着声音道：我要怎么做才能帮你？你告诉我，我要怎么做才能救你啊？告诉我。这个刚正不阿，一生都不曾开口求过人，弯过腰低过头的男人，语气里也染上了焦急，眼底满是祈求的看着他。金光瑶突然就忍不住落了泪，他长睫微颤，努力的眨了眨眼睛，虚弱道：大哥，你能抱我一下吗？也不知道为什么，以往在跟聂明珏做那种事情的时候，他都恨不得杀了聂明珏，
或者离他远远的。可是现在，他却突然觉得自己好像也不是那么和聂明觉了。尤其是在听到聂明觉一声声急切的问要怎么才能帮他，怎么才能救他的时候，他心里的怨气仿佛在一瞬间都烟消云散了。更奇怪的是，他心里竟然因为聂明觉的那几句话和那看似担心、心疼的眼神而觉得心里暖暖的。